痰多要健脾，咳嗽要健脾，抵抗力差还是要健脾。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。中医有句话叫脾虚生百病，这话可一点都不夸张。脾胃为后天之本，也是气血生化之源，就相当于人体的加油站。一旦脾气虚弱，运化失常，气血没有了补充来源，人的身体素质就会越来越差，各种病也就随之而来了。比如说，有的人嗓子眼里总有痰，怎么吐都吐不完，你光用化痰的药是不行的，还得要健脾。因为我们说脾为生痰之源，如果脾气虚弱，水液运化失常，这些水湿就会停聚在体内生成痰湿，只有让脾的运化功能恢复正常了，才能切断生痰之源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参考一个六君子丸来健脾益气，燥湿化痰。那有的人总是咳嗽，怎么宣肺止咳都没用，这个时候也要考虑是不是脾虚的问题。因为在中医看来脾胃是人体气机升降之枢纽，脾气主升，胃气主降，一升一降，气机才能正常流转。那如果脾气虚弱，无力升举阳清气，这个胃里面的浊气也不能正常下降，逆行向上，也会导致咳嗽，并且这类人咳嗽的厉害的话，甚至会恶心干呕，咳得满脸通红。那这个时候也要去健脾，让脾胃的气机升降恢复正常，可以参考一个悬浮带治汤。那还有的人呢，身体素质特别差，抵抗力很差，一吹风就生病，感冒10天半月都不见好，每次流感来袭，最先倒下的就是他。那这个时候也可能是脾虚惹的祸，因为我们说脾胃为后天之本，如果脾胃虚弱，你后天得不到足够的充养，就容易出现身体亏虚，抵抗力变差的情况。这类人想要改善体质的话，就要从健脾入手了，可以参考一个健脾丸。当然了，贾医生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，中医用药需要辩证，如果你不清楚自己的情况呢，就还是不要乱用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